好，第一个动作，看着我能攻能守，看着我能攻的时候，踩这只脚，这里过来，能攻能守，懂吗？能攻，你第一个动作，这个叫做左手，左手拉过来，拉过来 ，OK， 右脚踩出去，这样子，做畸形一点没关系，另外一个这边 ，OK。我觉得你可以好。第一句看着我，看着我，能攻能守，第一名将属于我。然后再来中间的间奏，拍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一句副歌是这样，哦哦哦哦。3年4班登场，右边我要有掌声，欢迎我到来。第二句副歌前面也是一样，哦哦哦哦，3年4班登场，我要有气势，再加上尖叫。第三句前面也是一样。哦哦哦哦，3年4班登场，就算是冠军，也要尽全力。第4句副歌一样，哦哦哦哦，3年4班登场，我要得第1，再累也不怨。